Hello， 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来到诺曼的发型频道。我们今天是发型师 PK 系列，我们现在来到高雄最知名的地标发廊尤卡沙龙。那猜猜我今天跟谁 PK 分享呢？那我们今天主题内容就是教大家如何剪一个修饰脸型的刘海。如果还没订阅我频道，先订阅我频道。我们现在教学准备开始 ，Let's go。好，那这就是我们今天 PK 的老师志远。嗨，大家好，我是志远。对，高雄非常有名的，应该说现在台湾非常有名的一个老师。普通啦，他除了自己有经营沙龙，然后自己是发型师之外，还有出书，然后自己的频道，那可以追踪他的频道。大家可以到我频道那边，就是诺曼这里看完之后就点一下到我那边看。我大部分也都是拍发型的为主啦，那就是一些改造的。嗯，你知道今天很难敲吗？我们敲了非常久，从去年约到现在。那我们今天来拍的就是来分享刘海剪法。我今天分享的是长刘海的修饰方向。那志远老师，我今天就会剪一个有点像八字刘海，比较修饰的，就是每个女生都一定会剪到的刘海，比较短一点的。好，那我们现在教学要准备开始。今天教学就是一款长刘海的修剪方式，不管你是高额头或者是长型脸，都会非常的好修饰脸型哦。那我们先来做第一个步骤，我们先做一个简单的分区。那分区的话呢，我们先分一个长的三角形去做一个分区。刘海在修剪的话，分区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们可以依照我们的眉毛的形状，然后去找到最高的地方，就是我们说的眉峰，以眉峰上面往上分上去到头顶的位置，分一个直线出来，啊，示范给大家看。以眉峰的位置，眉毛最高点，那我们另外一只手放在头顶的位置，那这样分上去，那把剩下的头发呢，我们先把我们旁边拨，拨过去之后，我们先拿一只夹子，把这边的头发先夹起来，那这样夹起来就可以了。那我们再来分另外一边眉毛最高的位置。那从顶部区划分位置下来，我们再把另外一边的头发夹起来。那我们先来剪这个刘海的长度，剪完之后再来做两侧的修饰。好，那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它整个刘海的位置分布啊，就是呈现一个三角形的形状。那它这个算是比较长的三角形，那它可以做到是两侧放下有一个轮廓线的一个修饰。因为我们亚洲人的颧骨都会比较明显，颧骨的高低啊影响到我们脸型的判断，所以我们很需要的就是从下巴位置到肩膀这边的位置做一点斜线的弧度，然后去做修剪。好，那这个三角形分完之后呢，我们在前面一半的位置，然后分一个小三角形的区域。这个小三角形就是我们的长度设定。那长度怎么设定呢？我们拉下来，手指头碰到下巴的位置，我们再多放两个指节在这里，剪一个 A 字的长度。这样剪一个 A 字的长度 ，A 字长度剪完之后，这就是我们刘海的长度了。那我们再以这个长度去做两边的修饰。那我们先把第二层放下来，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去做刚刚修剪的层次跟这里的长度做连接，分中线，把它顺着中间分下来。那你会取到这边比较短的长度跟比较长的，那我们先往旁边左边梳过来，你会看到这边有长有短，我们在这边剪一个弧形的长度，这样一个弧形的长度，然后修完之后，我们再来修另外一边，一样分过来。那这边到这里，我们要修一个弧形的长度。修完之后啊，我们把两边最长的地方拉到前面去做一个连接的效果。那这样一个长刘海的修饰的长度就完成了。那这个刘海啊，不管你是要做中分还是做旁分，效果都是非常好的。那我再整个讲解一下今天的步骤。第一个步骤，我们先分一个大三角区，一个大三角形。第二个步骤，再从这里面分一个小三角区做长度的修剪。长度修剪完之后呢，我们再把这个大三角区放回来，左右做连接。那这样刘海区域就完成了。那等一下我会教大家如何整理这样一个刘海的方式。Hey， 我是志远，我今天要跟大家示范的是，如果你是脸大的女生，到底该怎么剪短刘海。那脸大的话大概就分成两种，一种就是你的颧骨特别大，一种就是你的下颚角特别大。那如果你想要把脸变小的话，我觉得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你的头发的面积要多。因为很多时候头发面积不够多的时候，就会比较
有点包不住脸。那我们今天剪的时候，重点就会是在修饰比例跟让头发面积如何变多。我们会避开一个发型，就是齐刘海。那我自己是觉得，不管你是脸哪里大的人，只要是齐刘海，都会让你的脸变得更大。今天我们要设计的就是比较偏向八字刘海。那八字刘海是一个由短到长，不只能修饰脸型，而且是一个表现发型面积很大的发型，所以今天就是要剪八字刘海。好，首先你要先找到你自己的三根，对上去之后，你就这样夹着，旁边就是不要理它。三根就是这里，所以你这里对上去之后呢，就比较像你的脸的中心线。那我们先找出一撮。那这个三角形的范围多大呢？就是看你想要你的脸变多小。真的，如果你的脸想要越小，你就剪越少。然后你的脸如果不想要那么小，你就给它剪大一点。如果你怕失败，那你是自己剪的话，我就会建议你先这样，先把它夹起来。接着我们不要平平的剪，因为如果是平口剪的话，就会比较硬。我会建议你剪在眼头的上方，就是眼头上方这个地方，就是在眉心左右啦，眉毛跟眉毛的中间。剪刘海的时候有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你千万不要拉紧着剪，因为短刘海拉紧的话很容易往上弹。那不管你是用哪一种剪刀，我会建议你稍微直立的，然后斜斜的剪，这样你的切口会变得比较柔和。那我们的目标就是在眉毛的中心再下来一点点的地方，然后就大家就这样直直的剪吧。一开始你会觉得你好像剪不到什么毛，没关系，你不要贪心，因为刘海这东西一个不小心脸会变得太大。为了避免不要变太大，我们就优雅的慢慢的剪。那如果你是拿那种剪指甲的也没有关系，就是慢慢的剪。这个就是一个剪法的小技巧而已，然后你可以稍微梳一下，就是点剪这样。这样子的话，剪出来的头发比较不会是太齐的。好，接着你就可以放下一边，在这里有一个小三角形区了嘛，在三根对上来。接下来我们可以找到你黑眼球，眼球是这样子，所以我们可以照中间对上去，这个就是下一个要剪的位置。好，就是这里，也就是第一个阶段在三根，第二个阶段就是在眼球，然后一样。再把它夹起来，这片头发呢，我们就把它往旁边这样梳过去，就一样点剪。好，剪过来之后呢，你就会发现刘海就会由短到长的形成一个渐层八字的感觉。那这个时候呢，另外一边就可以又放下来了。那如果我想要他今天脸很小，我就会暂时就不理他，就是我不一定会把这里的头发完全连接，跟刚另外一边做法一样，就是左边的头发往右边拉，右边的头发往左边拉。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明确并且清楚的保留长度。好，你剪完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头发都放下来，梳一下头发，看一下比例。那我们可以把比较觉得稍微再长一点点的长度稍微修剪掉。通常我觉得剪到这个长度就可以了，因为就是我们会上个发卷嘛，或夹一个弯度，所以我们可以在那个时候再决定需不需要做最后的修剪。大家有记得今天的剪刘海的步骤吗？第一个步骤就是找出三根的地方对上来，然后剪到大概眉毛下来一点的长度，预留造型的空间。第二个呢，就是在你眼球黑眼球的上方找出第二区。第三就是在另外一边做一模一样的动作。最后这样子三个步骤就可以完成了。那待会再教大家造型的步骤。好，那我们现在进入造型教学的部分。一般来说啊，长型脸最需要修饰的啊，就是让它这两边的宽度蓬松感，这样看起来就会用鹅蛋脸的效果。那我们在做造型的时候，我们记得先把头发的发流先喷湿，喷湿完之后再吹干，会比较要有蓬松的效果。我们一般来说，长刘海一定要这边蓬起来的感觉。如果这边没有蓬，你就会觉得你整个脸型很塌很扁。那我们先把头发喷湿，喷湿再做造型。然后记得在喷湿的时候，我们只要针对发根处喷湿就可以了。发尾是不用喷到很湿的，主要是喷在发根的位置上。早上我的话就是会用水枪在刘海区稍微喷一下，像这样稍微喷一下。然后再用吹风机往后吹干，这样拨下来就可以很蓬松的一个造型了。这是最简单的方式。在吹干的时候啊，记得不要直接这样随便乱吹，我们可以把发根的位置稍微拉着，
像这样拉着拉蓬它的时候，这样往上吹干，让头发是有一点直立90度的位置。左手的位置是把发根做支撑的重点，这样支撑起来吹干，头顶就会有一个立体的蓬松度。如果你只是单纯放着这样去左右吹的话，头发的发根是不会蓬松的，是不会持久的。所以我们在吹头发的时候，记得一定要用手把发根撑起来，然后用吹风机稍微吹干一下。发根已经吹了差不多干的时候啊，最后一个步骤就可以拿出比较大的发卷去做纹理的加强，那也可以让它蓬松度维持比较久。我们直接往发卷的尾端这样卷上来，然后往内卷进去。那如果你今天不赶时间的话，你就可以发卷卷着开始化妆，然后化完妆发卷拿下来，整个造型就好了。那如果你今天只是想快速加强，那我们就可以发卷卷上去的时候，我们拿出吹风机稍微加热一下。接下来我们拿出吹风机，有这种吹嘴的吹风机做加热。那加热的温度呢，请帮我选中段就好了，不要选到最高温。那风速帮我选小风，在这个内层稍微做一点加热。那加热30秒时间，我们加热完之后再停留30秒做冷却，那这样加热就完成了。好，那我们现在整个已经完成造型，我们把它拿下来。拿下来之后啊，你会看到它有一个大幅度的弯度，那我们把它往后拨。像这种刘海，你只要简单的往后拨做整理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吹干放完发卷之后，你会发现这边变得非常的立体。那长型脸需要修饰的啊，就是这边不能整个太塌，必须有这个的蓬松感。这个、蓬松度包含两侧，就可以做到我们亚洲人颧骨的修饰。那这个修饰啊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这个蓬度出来之后，颧骨盖一下，然后你把你的下巴放出来，这样整体的感觉是非常好的。那我做一个最后造型的总整理。第一步骤，我们先把发根喷湿；第二步骤，我们往上拉着把发根吹干；接下来第三个步骤，上上发卷，发卷完；第四步骤，我们先加热一下；第五步骤，冷却30秒，拿下来拨出你的分线，这样这个造型就完成了。好，那我们现在就来到了造型的步骤。首先，你可以先准备一支离子夹。那离子夹温度我会建议大家大概用160度左右，150到160都可以，因为一般来说如果我们只是要夹刘海的话，温度不需要用的太高。大家记得就是刚刚我们剪刘海的第一个步骤就是从中间开始剪的嘛，所以我们夹刘海的时候也从中间开始夹，就是这个三根的上面这一撮，就这样用你的手把它抓出来。其实你也不用用梳子，因为刘海面积其实不大，轻轻的夹起来。那接下来就是旁边这里要分三段哦，那旁边的话就是把刚刚剪的比较短的，那比较长的基本上就不理它，那是拿来看明的，就是盖脸的啦。好，这里的小技巧就是你要夹着，然后就往旁边移动，大概就这样夹着往旁边拉，大家看我夹着，像这样子往旁边移动的话，刘海地方就会产生一个小小的弧度。弧度的关键就是它会往旁边这样勾进来，但是它不会是往前这样一坨的，所以你会很自然的往旁边拨。另外一边一样，你可以先把长的地方塞着，然后找到这里，好，夹住，然后你看往旁边，往旁边。那我们夹刘海的时候，你只要感觉把头发夹住就可以了，不要这样，不要用得太紧，毕竟这个也不是在健身房，我们就轻轻的就可以了。好，基本上刘海就会大致完成了。大家还记得我们这是一个要修饰脸型的刘海吗？如果你是比较圆脸的女生，你就可以像我一样，刘海不要夹得太弯。那我们可以做一个比较柔和的弧度感。那左右边的话就是往旁边夹弯。那这样子的话，就算你是绑头发侧面，也会有一个很自然的弯度过来。然后接下来你的两边头发如果是这样放下来的话，你的头发面积就会变得很大。那你的脸就会整个就是往内收，如果你的脸是往内包的时候，你的脸型就会瞬间缩小一个 size。 以上就是我今天教大家整理刘海的方法，最重要的就是四个步骤。第一个就是你的离子夹温度要用在150到160度左右，然后第二个步骤就是找出三根上面的那一撮，把它夹一个微微的弧度。再来就是左边夹右边夹，
那夹的时候尽量不要太用力，轻轻的含着。那第二步骤跟第三步骤的动作都是一样，只是左右手要稍微练习一下，就是轻轻的往左边拉出去，就是不用刻意的往内弯，是往左边的方向跟右边的方向。那这样子的话，今天刘海就可以完成啦。好，那我们今天教学分享到这边结束了。那我剪的是长刘海的教学，那志远老师剪的是短刘海的教学。那这两个教学你最喜欢哪一款，可以在这影片下面留言告诉我们。接下来诺曼也会一支影片在志远老师的频道上面，他会教大家如何整理我的造型。这次我是邀请诺曼老师到我的频道，就是我想帮他换一个发型，那我们就是不会动刀，但是用整理头发的方式。那如果你想看看诺曼老师的头发还能变出什么花样的话，就可以到我的频道来看一下哦。好，那我们今天跟志远老师的 PK 教学到这边结束了。那你还想看我跟谁合作，或者是想学习什么样的发型，都可以一起留言告诉我。如果喜欢这部影片，帮我按一个喜欢。这边附上我 IGFB， 这边有 LINE 跟微信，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这边私讯或预约。那我们影片到这边结束了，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